静静想着心事。Hello， 各位亲爱的小伙伴，欢迎继续收看本期的音乐视频。我不想说是电视剧《外来妹》的主题曲，也是杨钰莹重返乐坛后演唱的第一首歌。甜美柔情的歌声让很多听众过耳不忘，本期就再来听听不一样的翻唱吧。听完周深演唱的《我不想说》，估计杨钰莹就不算什么了。周深这一开口，温柔甜腻的歌声真是太封神了。估计杨钰莹也没想到，曾经她的成名曲，如今竟被周深轻松驾驭，甚至再一次唱火。真不愧是现今乐坛中的顶级唱将啊！被誉为转音歌后的黄龄，她的歌声可不是一般人能 hold 住的，多首歌曲经过她的演绎都得打上马赛克才能听。翻唱的一首《我不想说》，开口实在是太销魂了，如此甜美的歌声竟然被唱成了这样，估计原唱听了都会站不稳吧。我不想说，我很亲切。我不想说，我很。在一档节目中，一位泰国的小姐姐就再次演绎了这首金曲《我不想说》，开口绝美的面孔和嗓音真是惊艳到台下的听众，清脆悦耳的歌声丝毫不输给原唱，怪不得被称为泰国版杨钰莹呢。你的诉尽我能理解，我不想说。我很亲切，我不想说，我很纯洁，可是我不能拒绝心中的感觉。看看可爱的天，摸摸真实的脸，你的心情我能理解。一样的天，一样的脸。本期的音乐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